又是一年过去了 ，Rice 一岁半了。谢谢你们陪我们一起长大，希望2021年的我们都能变得更好。2021年的第一天，你们是怎么过的呢？元旦要记得吃好吃的哦，开启2021的顺利第一天，也希望你们暴富暴顺，开心每一天。一眨眼，一年半过去了，从开始到现在，谢谢你们的一路陪伴，因为你们才有现在的我们。新年新开始，让我们一起加油吧！小沙们，元旦快乐！愿你们带着2020年的幸福与快乐，迎接2021年的美好。未来的每一天，玩得开心，吃得顺心，过得舒心。2021年来了，姚晨来了，希望你们在新的一年都可以和烦恼忧愁大声地说：“我根本不屑。”新年第一天，想许愿，把最好的祝福都送给你们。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，小十二们 ，I will always be there。Hello， 各位小十二们，元旦快乐！新的一年，愿你们能吃是福，福如东海，福运满满，变得越来越好。2021年，新年开始新心情，要告诉所有小十二们，你们都是最棒的，所以我们一起努力加油，向未来 go go go。2021年是我们一起度过了第二个元旦，希望今年的快乐可以累积第一年的快乐，给你们双倍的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时间是不会停下脚步的，但是我们可以互相陪伴。这一路走来，是你们给予我们温柔与力量。谢谢十二们，愿2021年所有的美好都围绕着你们。小十二，元旦快乐，新年快乐！过去的一年，感谢你们的相伴。新的一年，愿你们好运相伴，愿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进步，变得越来越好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R1SC Rise， 祝大家新年快乐！